那如果你们有意愿想要去购买或者是考虑 KL48 和 Trion 这个项目的朋友们啊，你们就要特别注意，因为这一集短视频只是想要让你们，看看从吉隆坡市区的加兰吞拉萨去到 KL48 那一边要多久，同时在车上也是给大家看看周边有些什么东西。从 Google Map 上来看，这个时间从 TRX 金融中心去到 KL48 和 Trion 那一边只需一个3.3公里，大约是6分钟的车程。在我的右侧呢，就是 TRX 全马第一个金融中心啊，这个苹果的 Official Store 啊，也是会在这一边。那现在的时间呢，是下午2点05分，因为都是上班的时间，所以马路比较顺畅啊。就算堵车的时间，也是在这一条路直线就能下到去 KL48 和 Trion 那一边了。走到这里呢，左边你会有留意到那边有个 IKEA Cheras， 那一边呢，再远一点就是 Sunway Velocity 啊，这一区和金融中心其实就在隔壁而已。但是这里的房价呢也慢慢的上来，这里就是普渡区了，也算是吉隆坡隔壁比较平民的小区。但是普渡这一边的人会比较复杂一些，如果你们有机会的话，可以下去体验一下。但是普渡大多数呢都是属于商区来的，比较旧的一些店铺。现在这段路就是加兰 U， 眼前这一些楼盘除了有 KL48 跟 Trion， 还有One Residences。 从这里我们再上去一些就是 Cheras Sungai Long 和 Kajang，甚至可以去到未来的 Bandar Malaysia 那一边。很多人看了包括我自己呢，就是这个楼盘环绕着的都是比较旧的店铺，自然就会觉得失望，这是正常的事。那如果你有看到我 KL48 的视频里面有提到，部分的工厂会进行一个大改造，会变成一个商区。视频就到这里，希望有帮助到大家在挑选房子和学习的过程。我们下一期见。